爱的魔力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花怒放，黑夜白。哎呦我的妈！大胖，啊！大胖子，我揍你！大胖，啊！啥也不是。哎，你先住。你啥，大胖？起来，快点！那怎么干杯啊？没办法干杯。没办法。拜拜。你头了？你看你头了？好不好？你坏蛋。看头了？好吗？起来，阿妈。起来，快点。起来，快点。都是。手拿，让手拿。哥贝贝。你过来呀！你过来，你过来。你太脏了，阿胖！你用贝贝擦嘴，好吃吗？
不能对着地着吹。你头了？你看你头了？好不好？你坏蛋！看头了？好吗？起来，阿妈。起来，快点。起来，快点。都是。今天天气特别好，带他俩来体验一下赶大集的。你叫什么？你叫什么？阿胖，你看你弄的。你叫什么？
爸爸，嗯，好。嗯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最近他俩脸有点红，给他们抹点面霜缓解一下。这阶段用的这款松达婴儿山茶油霜，主要因为外面最近还挺热的，屋里又全程开着空调，一冷一热最容易造成皮肤缺水，导致皮肤干燥起皮。这款面霜是酸奶质地，润而不油，里面的山茶籽油可以轻松锁住宝宝皮肤的水分。宝宝的皮脂腺发育还不完全，锁水能力不及成人，水分很容易流失，引起皮肤干燥。所以对于宝宝来说，锁水比补水更重要。不仅如此，这款松达婴儿山茶油霜还可以舒缓宝宝皮肤，锁水保湿一整天。继续沉浸式体验海洋馆喽！玩了一整天，不干燥不油腻，保湿锁水效果很好。我期待的不是雪，而是有你的冬天。我期待的不是雨，而是和你的遇见。我期待烟花满天，我可以永远靠在你左肩。我期待的不是一句抱歉。号码变作位置断了线，有人经过后注定失联。玻璃窗写着情缘，美梦挤满房间后，冬夜的雪吹来就消失不见。离别上天亮，不知不觉，屋檐比黄花更像再见。一个人坠入冬天，孤独与我周旋，哦，漫天的雪笔记在看第一眼。我期待的不是雪，而是有你的冬天。你自己摔的，自己摔的，你赖哪个？你为啥要打他？啥？你又干他搞什么？你咋样做？这样做。那是弟弟的，你的在这里。
不吃了。好，1个嘴吃了这么多，棒不棒？阿胖，你要不吃就给妈妈吧。那你就好好吃吧。你不要影响别人呀，阿胖。都吃着了，我看看。哎，又打起来了呢。你起来呀，你坐起来不就够着了吗？够着了。弟弟拿筷子方式不对，看哥哥怎么拿的。还能不能要了啊，这小孩。哪有佩奇？没有。没有，我都没看到佩奇呀。哪有佩奇？是的。是我的，哥哥的，给哥哥。我的。我的。一半了。吃饱了。吃饱了。好，等一会儿再下去啊。接哥哥喽！哇！给妈妈拿着就行了。给妈妈拿着垃圾。这边。来给妈妈吧，你拿着啊。去干嘛？去接苍蝇树啊。饿了，走吧。走，你快点，跟上。碰脸了，没多大问题。哎，摔了。哎呦，你洗洗脸。没有水，没有水不能洗脸是不是？那妈一会儿带你出去洗好不好？这里是谁的？我这坏了，
咋办？谁搞坏的？哎，这样不行啊！哎，阿胖，双胞胎兄弟第一次吃山楂，好吃吗？尝一尝。老二尝一尝，老二尝一尝，好吃吗？甜吗？你咬一口尝尝来，好吃。你看妈妈，好不好吃？再吃一口，再好吃。啊，好吃吧？有点点。快吃吧。啊，这个也给你吃。真好吃。嗯，好吃吗？真好吃。那好吃。那你吃吧。啊，那你吃吧。不吃了？这么甜一个就不吃了？双胞胎一起犯错被罚站，看看他俩是什么反应。你错了没？你错了没？你错了。你哪里错了？我错了。耳朵也错了，鼻子也错了。你错了没？我不是我。啊？大王不是我。大王不是你。你是小王，能分清大小王了是不是？大王不是我。你错了没？你错了没？你给我站回去！你错了没？我错了。你错了。妈，我错了。妈知道你错了。你错了没？你错了没？我就问你。啊？你错了没？错了没？现在是12:07，他俩刚睡着。我要开始打扫卫生了，你看这脏的，就每天你就怎么收拾它都收拾不干净。掉了。哥哥了，他跟你抢呢，到你了。
别人送了大表哥一个玩具枪，然后他很高兴的带过来和弟弟一起玩，因为只有一个。为了公平起见，一人打一次换着玩，玩着玩着，阿胖不愿意了。谢谢。你快打。好，那你打耶，快去打。好，打过了，给我吧。老大，你去拿过来，到你了。哎，你藏那点，藏那点。哥让你藏那里。好。从哪儿进的？我发现你了。我现在到哥哥的了。到哥哥了。你打完了，该哥哥了。他给你抢呢，到你了。来说。有人到哥哥了。那哥哥都哥哥玩过了，然后一人一次的呀。那你去等着排队。排队。哎，那你排队，你等一下嘛。排队，你快打，你快打，你快打，不能对着人。对着人啊！不能对着人，对着玻璃。好，好，快，好。啊？哦呦，好嘞。好，到对，快来，快来，给妈妈。到我了。这里还有。快来来，给妈妈吧，妈妈给你弄。妈妈，我到我了，到我的了。到哥哥了，哥哥打过去到你了。好嘞，快给我吧。好。他发现路边有只小狗时，那是狗。真的。那是狗，那不是妈妈。那是狗。真的。那是狗狗，对。你走，你过来，走，走了，快。哎，我看看，啥都没有。
咬你手了？那不是咬你腿了吗？啊，吹吹，好了。背什么背背？妈妈啥？啊，你两个，来，你两个。喝好了没？妈看看喝好了没？喝好，好，抱一下吗？抱一下。对不起。